养生侃侃而谈，健康如约而至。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咳嗽是很常见的一个病症，如果只是生理性的咳嗽，多喝点水，多吃点水果呢也就好了。但如果咳嗽迟迟不见好的话，就要警惕这几种疾病了。下面木子就来跟大家说说。第一个是呼吸道疾病，比如当我们患上呼吸道感染、支气管炎、咽喉炎、喉癌等疾病时，就会引发咳嗽，而这其中呼吸道感染是引发咳嗽最常见的原因。第二个是胸膜疾病，很多疾病的出现都可能会引发胸膜炎，而当我们患上胸膜炎后，就会因为胸腔积液或者是胸腔穿刺导致咳嗽不断。第三个是心血管疾病，如果是二尖瓣狭隘或者是其他原因引起的左心衰竭、肺水肿时，就会有咳嗽不停的症状出现。此时建议大家能尽早到医院检查，找出病因，尽快治疗，才能缓解咳嗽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说到这儿了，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